喉咙里很痒啊，像咳嗽啊，呃我看到那个哈德逊合唱的《自由女神像》了，在那边嘴巴喊呐、同志们，暂时告别一下子啊，我要走了。他说我要走了，他知道了。他说我要同你们告别一下，我暂时要走了，暂时要走了，然后说完以后啊，哇，就陷下去了，就矮下去了，就像往地下沉的感觉，因为那个是前些成像的嘛，那个像就往下跑了，往下跑就输掉了啊，输掉原来喉咙扯着，喉咙同人家告别啊，吧？一下子告别的时候，哎，这个时候我看到的这个，不是，应该按理来说走了以后是我的大雕像在那边，哇，一走开始一个维纳斯呢，就那个，然后停顿了几秒钟以后，然后我的那个出现了啊，就是如果昨天显示的话，就是不是显，如果你能显示的话，现在不是我那个自己成像那个维纳斯就缺胳膊缺腿的，确实是他们来追的，早上我破解开了啊，那从零件来说的话，这一关就过了啊，只有女神像走了，出现维纳斯，然后维纳停顿了一下，然后就切换成原来他们设计好的我的那个这个，好在这个之前我已经把他们搬走了啊，相当于把他们信息已经提取到了，抓到了，他们走了，这样就按照这个顺序上就对了啊，好啊。